大家好，这里是 Jeffrey Tech。 在今年秋季新品特别活动上，苹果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去介绍 iPhone 16系列新加入的相机控制按钮，这也成为本代 iPhone 在外观设计上最大的亮点之一。但开售后，多数用户都表达了对这颗新按键的不理解，外观部分没有新意。这也不是苹果第一次让大伙感到失望，但这一代 iPhone 真就没有变化了吗？其实也不是。专业维修机构 Affixit 近日公开了 iPhone 16的拆解报告，其中关于这款机型的易拆程度，该机构给出了7分，与满分10分相当接近。 Affixit 甚至认为 iPhone 16就是近几代 iPhone 里最便于拆解、维修、安装的一款机型。但令人意外的是，苹果官网悄悄地提高了 iPhone 16系列的维修价格，那么更易维修的 iPhone 16 维修价格却更贵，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国内外的科技拆解区博主在这几天又陆续发布了 iPhone 16 Pro、 16 Pro Max 完整的拆装过程以及内部构造。那么外表和 iPhone 15 Pro 没啥区别的 iPhone 16 Pro 在机身内部会有哪些升级和进步？我们一起来看看。拆卸的起点依然是底部的两颗五角螺丝，不过打开机器的顺序在今年发生了点变化。重新设计的屏幕、中框、背板结构让 iPhone 16 Pro 可以从背板打开机器，以往只能先把屏幕撬开才能看见主板结构。拆卸的过程得小心翼翼，因为这块 OLED 屏幕的维修和更换价格可不便宜。从背板开始拆，不用畏手畏脚，瞻前顾后，也不会担心高昂的屏幕成本。把玻璃背板撬开后，可以看到 iPhone 16 Pro 和16 Pro Max 的内部布局一致。虽然两台机器的大小不同，但后置模组、 Face ID 和主板的大小完全一致。最大的区别也是最显眼的模块是一块耀眼的金属外壳电池。今年升级的钢壳电池应该在16标准系列和 Pro 系列的售价差异上出了不少力气。这个新的电池外壳材料前段时间也引起了不少关于新 iPhone 是否会爆炸的争论和谣言。有关电池的讨论还不止这些，按理来说 iPhone 16 Pro 和 Pro Max 的电池内外材料应该保持一致，毕竟后者比前者在定位上还要高出半截，但这次的 Pro 似乎要争当主角，甚至有点倒反天罡的趋势。拆开两台手机背板后盖的连接线保护壳，拔出连接导线，再把它们放在一起，不难发现 iPhone 16 Pro 上的金属外壳并没有在 iPhone 16 Pro Max 上出现。16 Pro Max 用的依然是铝塑软包电池壳，金属相较于铝塑软包外壳散热性更好，而且也更坚硬。更重要的是，金属外壳的强度更大，遇到猛烈冲击时也能承受更大的压力，即使电池真的受到损害，整个电池包也不容易发生形变和爆裂。但为何只在 iPhone 16 Pro 的电池上采用了金属材质，价格更高的16 Pro Max 反而没有？这个差异的确令人费解。目前从用户视角唯一做出的解释就是 iPhone 16 Pro Max 的重量已经达到了苹果所认为的极限，采用传统的铝塑软包撬就是为了控制整机重量。让人费解的还有 iPhone 16 四款机型的电池拆卸方式，一共就四台新机，还被分成了两种办法。 iPhone 16 和16 Plus 上采用的是电压敏感电池胶水，在专属接口上接入电源，电池就能轻松取下，非常方便也更安全。 iPhone 16 Pro 上采用的是先前的拉伸胶条，拿镊子揪住胶条头往外一扯，电池就能取下，但偶尔也会把胶条弄断。如果是 iPhone 16 Pro 上的胶条断裂，你还可以用工具撬开，不用担心损伤电池。但要是断在16 Pro Max 上，最好还是拿给专业人士处理。软质外壳的电池不适合暴力拆除，除了可能会伤害电池，也有可能会伤害自己。从上往下看，因为采用了密度更高的钛金属，高频段的 5G 信号难以穿透，所以16 Pro 和16 Pro Max 统一将天线向上移动，尽可能的贴近边框，并且还专门做了加宽设计，以此来增大信号接收面积。可以看出，苹果的工程师的确有在为更好的手机信号做出努力，但 iPhone 信号的问题不管在哪一代机型上都有些一言难尽。不知道你是不是那个经常失联的受害者。下方的镜头模组也有变化，这次除了把超广角的像素拉高到 48MP， 还把去年在 Pro Max 上专属的四重反射棱镜长焦镜头下放给了16 Pro。 从拆解后的镜头结构就能看出，两台手机的长焦镜头形态完全一样。iPhone 16 Pro 的激光雷达也单独放在了长焦镜头的正下方，独立的结构让其拆卸和维修的过程更加方便。发布会上还介绍到， iPhone 16 Pro 内置四颗录音棚及麦克风，可以实现空间音频的录制以及多轨录音功能，其中一颗就藏在背板上，与上代同样位置的麦克风放在一起，大小对比一目了然。由于今年新增了相机操控按钮，所以原先的毫米波天线为相机控制按钮让步，被转移到了镜头模组的右侧。但是国行版 iPhone 本身也用不到，所以原来放置毫米波天线的地方在国行版上变成了一块黑色塑料，而且毫米波天线的接口也是空着的，没有连接其他部件。只有电池三分之一大小的主板是每年 iPhone 拆解的亮点之一。16 Pro 依然是传统手艺双层叠板设计，而且两台机型的主板大小和布局完全一致，并没有因为机身大小的差异做出相应的调整。不过和 iPhone 15 Pro 相比，
还是肉眼可见的小了一圈。小体积的主板就需要更多面板参与工作，整个面板从上代的双层三面分布分散成了16 Pro 的双层四面，所有核心元件与芯片都有序分布在主板的各个面板上。高通 SDX71N 调制解调器， A18 Pro 芯片， 8GB 的 LPDDR5 SDRAM， Kioxia 128GB NAND 闪存存储。在机身最下方分别是 Taptic Engine、 USB-C 模组和底部扬声器。 Taptic Engine 的体积有所增大， iPhone 16 Pro 的 C 口仍然保持了高端的调性，为 USB 3.0。 The Fixit 在拆解 C 口组件时发现 Taptic Engine 的电缆直接通向 USB-C。 The Fixit 称，这是我第一次不必从手机内部拆卸一堆组件和十几个十字螺丝、三角螺丝和支架才能到达 USB-C 端口，这是一个非常简化的设计，可能这也是最后 Affixit 给 iPhone 16 Pro 的可修复性评分为7分的原因。要知道去年的 iPhone 15 Pro Max 他们才给了4分，这是苹果对产品售后维修的优化和趋势。因为核心机一同发布的还有官网上的维修手册。事实上， Affixit 拉高 iPhone 16的一修程度分数，主要还是给予苹果的官方维修指南不俗的评价。该机构认为苹果的官方维修指南相当全面，利好普通维修者，这才让 iPhone 16的一修程度分数远高于前代。值得注意的是， iPhone 16系列的相机控制按钮并不支持独立维修，假如这颗按钮出现损坏，只能进行整机返厂维修。 iPhone 16系列的机主们可能要考虑购买 Apple Care 加，或者更加注意这颗按钮的保护。手机维修一直是售后服务的老大难问题，多数厂商都希望降低维修难度的同时降低维修价格，减少相应的服务支出，但苹果却不是这么认为的。在消费者最敏感的电池更换服务上， iPhone 16、 16 Plus 的维修价格依然是99美元一次，并没有因为一修设计的加入而降低价格。至于 iPhone 16 Pro 和 iPhone 16 Pro Max 更是离谱的涨到了119美元，比前代贵出20美元。不得不说， iPhone 的维修价格年年见涨，几乎让人修不起了。为何越来越好修的 iPhone 维修价格却越来越高呢？一方面，苹果希望多数用户都能主动购买 Apple Care 加计划。据《纽约时报》的一份市场报告披露，苹果 Apple Care 加计划大约每年能够实现90亿美元的营收，这几乎占到苹果服务项目营收的一半。另一方面，苹果在 iPhone 16和16 Plus 用上新型粘合剂，在 iPhone 16 Pro 上选择钢壳电池，其实主要还是为了应对欧盟的最新法案。该法案提到所有在售的消费电子产品必须提供可拆卸电池的设计。当然，即便是可拆卸，苹果也并不希望用户或非授权的维修机构能自行修理。在 iOS 18.1 里，苹果加入了官方零部件认证，只要是进行过维修的 iPhone 都会在该选项里显示维修来源。这样一来， Apple Care 加计划这门大生意又能继续创收了。总的来说，从外形看， iPhone 16 Pro 和上一代的高端版本区别不大，从内部看，差异似乎也没有特别明显。比起迭代升级，16 Pro 其实更像是15 Pro 的半代更新。年年都知道苹果在挤牙膏，但也依然抵不过这位老大哥的关注度高，只是希望在接下来的两三年里能看到苹果再次在 iPhone 上面放大招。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你从 iPhone 16内部拆解中看出什么猫腻吗？欢迎和我们交流互动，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